好，大家下午好。在今天仍然是一个高温的天气，许多地方的温度都到了35、34度的高温。午后呢，只有在新竹、苗栗跟台中、南投、嘉义山区局部的午后雷阵雨，量来说其实都不多。那整体的天气形态来说呢，明天仍然是高温而炎热，提醒大家户外活动防晒、补充水分。好，我们就来讲讲台风9号了。先来注意到这张色调强化的云图啊。云图当中，我们先注意台湾在这里啊，北方这里是锋面啊，北方这个锋面，太平洋高压在这边，这里是高压，高压场的范围现在刚好在我们台湾东北方的海面上面，而台风9号呢，在昨天的时候，稳定的速度朝着一个偏西的方向到西北西的方向在移动，现在移动的小时速度呢，每小时是25公里的速度，朝西北西的方向在走。那整个云系的发展可以注意哦。强度的部分其实已经比在关岛附近要略微的减弱一些，为什么？因为最重要一点，第一个它速度比较快，第二个呢，相对的垂直的发展对它来说比较不利再来一个呢，它逐渐的接近这一段海温是偏高到了我们在接近菲律宾海这一段的海温的部分来说，会比在关岛这边的海温略微下降。所以呢，相对之下，它在过来的过程当中的强度增强的空间，其实已经有限喽。基本上来说，它在越接近我们附近的时候，它的强度的部分还会因为高空场垂直风切的关系，而让它的强度会再减弱。所以呢，之前我不是有跟大家提醒嘛，这台风在远洋啊，不管它在多强，那因为都距离遥远，现在的距离呢，可以说还是很遥远，有1900公里外真的还蛮遥远的哦。那未来以这个路径来说，就要看北方的高压，太平洋高压的整个的强度的部分正在减弱当中。我们要观察的时间点在明天的晚上到后天这段时间，高压在往东北方退缩的强度的部分减弱的越快，台风的9号越接近到 Okinawa 南方海面，北转的角度会越大。但如果减弱的速度比较偏慢，它北转的角度相对偏小。如果几乎不减弱，那这个台风系统就有可能直接接近台湾。但以目前来看，台风的中心会在海面上通过，只是距离我们的东北方20公里，还是距离我们200公里，这个就有落差喽。观察点礼拜3，因为礼拜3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察点，就在这一段路径当中，就要开始看它整个偏转的角度如何偏了。好，我们接着就来看一下，在下午时刻的时候呢，中央气象署对于这9号台风发的一个路径浅视图。那浅视图里面，我还是要跟大家解析一下。第一个暴风半径是这个这个是暴风半径。再来一个红色的不是暴风半径，红色的是台风的中心有70%在这条路径里面走。所以你可以注意哦，在未来的24小时，这个的浅视图的扇形面积是小，那就告诉大家说，这个里面的误差会变少。但是等到了礼拜4、礼拜5，你有没有看到这误差值越来越大？因为到了这里的变数会随着前面的修正，后面的变数也就跟着逐渐的变大。所以我们最重要的观察就在明天这一段路径当中，到明天晚上的时候，它开始要偏转的角度的部分，这就是一个非常重要观察点。那当然近一点，对于我们的陆地影响层面就明显；远一点，距离我们的陆地影响层面就偏少。那以目前的暴风半径，整个北部地区、东半部地区都会接触到它的暴风半径的范围。而对于我们来说呢，它影响的时间在周4的时候呢还没影响哦，礼拜4还在这里哦。所以礼拜4基本上只有东部海域的风浪会偏大。礼拜5的下午以后开始，台风的暴风圈开始要接近到陆地。礼拜5的晚上到礼拜6的早上这段时间影响我们比较明显。礼拜6的下午以后到晚上，台风就走喽。而且以现在的路径的走法，往北偏影响我们小，接近我们影响层面大，这就是后面的变数。观察点就在明天哦。那对于我们来说，中心在海面上通过看到没有？这条如果是这条路径的话，中心在海面上通过10级风的暴风半径的边缘，刚好只有接触到我们东北角跟北部海岸线的陆地，那相对对我们比较好。那如果更北偏，那就强风区都在海上过；如果更南偏，相对的强风区就可能进入陆地。但目前来看，高压的势力正在退缩，所以呢，它往北修正的可能性相对之下是增加的。那往南的可能性相对是减少的。所以呢，我们就要注意礼拜3这一天，
到礼拜4这一段转上来的路径当中的偏转角度，那这个就取决于北方高压的强度。好，把这一段仔细的解析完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台湾上空的天气啊。在今天的时候，我们仍然在太平洋高压的边缘的影响，在边缘哦，因为在边缘，所以注意云坨。下午的时候有点零星的午后雷阵雨发展，但发的量来说并不多。可是明天呢，就要变成是天气晴，午后阵雨还是山区有。后天的时候是天气晴，因为台风的中心接近到了 Okinawa 南方海面，就那霸的南方海面这一段的时候，我们开始在台风的外围的下沉区。我们注意这张云图哦。这个台风的特性，云层发展都在它的结构体上面。台风离我们越接近，风雨的影响越明显；台风离我们距离远，风雨的影响越小。而云系发展在台风还没有接近我们之前的时候，我们在礼拜4之前都天气晴朗。礼拜5的早上开始云层量增多，礼拜5的下午以后风雨开始会增大。但如果距离远的话，那风雨相对是偏小。那距离近的话，礼拜5的晚上到礼拜6的清晨这一段风雨就会明显，所以这就要取决于它距离咯。那到了礼拜6的下午以后，台风的中心就已经接近浙江了，那所以呢就逐渐的进入大陆了。那对于我们来说，当它周6下午进入大陆之后，我们的风场是西南风。那西南风会把环流上的水汽拉进我们的陆地，所以在礼拜5我们要注意是北部跟东北部地区，礼拜6要注意的是我们中央山脉西侧面的山区的部分，因为风场变西南风会带来比较持续性降雨，那相对的山区的雨的部分会有明显比较偏多，溪水容易涨。那等到礼拜天呢，台风系统已经进到了江苏，甚至在往北走或到上海的位置，当它整个上去之后呢，西南风的水汽就变少了，所以台风走了，水汽发展也就跟着进入大陆了。那时候的水汽就在大陆咯，所以呢，礼拜天以后我们就渐渐的雨后转多云，只有南部地区哦，因为在西南风影响还是有点雨，但我们从云图上可以看到，南边这边有没有看到没有水汽哦？没有西南季风哦，因为它走得快，所以不会拉着印度洋的水汽过来。当它进去之后，水汽发展就跟着它往北边上去了，逐渐整个系统就上去。那整体来说，这样细部介绍，大家就应该了解几个时间点。所以礼拜4风浪增大，礼拜5北部、东部会下雨。那你问我说花莲以南呢？被封面。花莲以南没事哦，被封面。那台中以南呢？如果台风现在以路径来走的话，那台中以南状况也少。为什么？因为只有下雨的状况，海边的阵风会略大。但是如果接近一点，那南部地区的阵风会变大；远一点，南部的阵风就变小。所以整体来说，影响只有在桃园、新竹以北到北台湾到基隆、宜兰这一段风雨的部分就要注意一下，就是在台风中心过来是这么近走还是这么远走，那整个状况就会不一样。观察点仍然是在礼拜3明天这一天当中，看它怎么偏转。好，接着来看到地面天气图。地面图上我们可以注意到高压，看到没有？高压就这个高压挡在那边。那这个高压因为还没退，当它一退之后，它就开始转。当它一退上去之后，就要看它退的多少，退的越多，它转的越快。那以目前的资料来看的话，它会转，那就是在于高压已经在退了。那只是偏转的角度是过石垣岛跟台湾之间的水道，还是石垣宫古岛之间，或者是宫古岛水道，就是宫古岛跟那霸之间的水道，那影响层面就完全不一样咯。所以整体来说，我们就要注意到礼拜3这一天整个的整体变化。但周3跟周4基本上就晴朗的好天气。那礼拜5的时候影响就是会受到台风的云系影响，或是台风外围的云层影响。那礼拜6以后呢，下午以后开始天气就逐渐的随着台风的远离而开始逐渐的好转。好，我们接着来看温度了。温度状况整体来说的话，要提醒大家注意一下哦。对，没有温度的部分，就明天就是天气晴啊，温度状况都偏高。那北部地区的高温就到35度的高温，中部在34，南部在33，东半部地区34度，全部都大太阳哦。外岛地区都在32度到31度的高温，所以提醒你要特别注意防晒的工作不能少。还有一点哦，午后阵雨山区多，如果你下午在山区活动的朋友要特别的注意。不过你如果安排海边活动的话，明天的风浪还没增大，但后天开始的风浪在东部海域要增大了。东部海边活动的朋友，在礼拜4以后就要特别的注意咯。大家好，我是主播周玉琴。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选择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添加有羽衣甘蓝，健康再加分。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绝对是更有感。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优惠。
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晚安加强版新包装改版，内容不变，抽取更方便。要吃就吃最好的。